除了周玉蔻之外，另外现在这个铺天盖地炮攻高虹安风暴还会更恐怖。我们可以看到这张图做出来，它上面写的是什么？他提到了谎言说一百次也不会成真，高谈阔论拢是 gay， 就把高虹安放上一个黑人问号上去。他有提到说去世界高中演讲鼓励校方驳斥，演讲只是参观，期刊论文被引用4000次，也被说是第一作者是老师不是你。博士论文抄袭期刊是团队创作，不是你独创。幼稚园时呢，曾经拨接 56K 数据，你的国小才发明的，现在是全党之力在围剿这个高虹安。那我们往下看到，民进党选举造谣抹黑到底有没有极限呢？似乎是没极限了。也请民进党针对造谣抹黑要道歉，并且这个过程要去撤销他们过去做出来的这些图。对于这个部分来讲呢，现在是为了选举啊，真的是选疯了吗？我们可以看到，民进党现在是有绝对的权力，使民进党有绝对的疯狂。对于这部分来讲，罗志强有感而发。那我们看到另外一个部分，就是高虹安也提到，从抄袭打到补习班，从博士打到幼稚园，那用疯了都无法来形容这种丑陋的政治追杀。对于这部分来讲呢，柯文哲真的是生气了，他要求党绿党团呢求资测绘3天内交出高虹安的资料。对于这部分来讲呢，很明显就是用国家的力量，不能因为政党的利益就牺牲国家，而且要求道歉。现在柯文哲是全党来挺高虹安，不是救，是挺儿。关于这部分来讲，工程师看政治的 Facebook 就提到了抹黑手法与2020时相同，后续招数会更恐怖的凌迟。我们可以看到，陈时中没有挺高虹安，党籍问题的矛盾让人感觉良好，让人感觉好处要拿但要负责的不敢扛。黄珊珊提到是脸书发文挺高虹安，澄清有简讯联络，选举已经丧失人性了，不要一直挑拨是非。再来看到的是沈慧虹也提到高虹安反拍媒体，称是秀手机壳，这也让人觉得很好笑。政治人物的言行要小心，进了厨房就不要怕热。最后一个是林根仁提到说，民进党令攻高虹安呢，柯文哲则是下令回击。新竹市民应该和我一样，选举选成这样子，真的感到很心寒。整个过程都可以感觉出来，为了选举，为了当选哦，什么手段都可以拿得出来哦。民众党立委高虹安呢，涉嫌博士论文抄袭争议，绿营现在是全党炮火在猛攻他。对此，身兼北民众党主席的台北市长柯文哲呢，就不忍了，痛批民进党为了政党牺牲掉国家的利益，因此下令党员一起捍卫高虹安。而近期呢，民嘴周玉蔻也是不断的以家务事攻击国民党台北市长参选人蒋万安，被陈时中有意切割开来。但陈时中的这个行为啊，柯文哲也是反酸，他说是吸毒吸上瘾了，现在装不熟也太慢了。其实，在这件事情下，就看到国家力量的不当动员，不去处理国家重要的事情，你知道，反而民进党哦，党团呢，还是要求资策会去把好几年前一个员工的工作资历，限3天之内要交出来。我倒觉得，还是那一句话啦哦，有国家该做的事情了，不应当为了政党利益牺牲国家的利益。那至于高虹安还是我们的同志嘛，对不对？不要说自己的党内同志了，任何一个官遭受不公平的待遇，我本来就应该挺身而出的。所以我已经下令说，我们党员哦，应当大家一起捍卫高虹安。这次刚好切割那个周玉蔻，这个就很像哦，吸毒哦，现在要戒毒来不及了。他说他跟陈时中说他跟周玉蔻平常没有联络嘛。我刚才才看到一个统计数字，那过去3年上的周玉蔻的这个专访12次，你知道哦。那你现在才说，才要装不熟，你知道？哦 ，it's too late， 太慢了，你知道？所以我相信他现在一定哦，戒毒症候群，你知道？应该很痛苦了。好，我们再看到民进党为了挺林志坚呢，猛打抄袭揭弊战术，现在呢也把自己人卷进去了吗？农委会主委陈吉仲呢被蓝营踢爆，在2012年时主持了一项研究计划，经费高达125万元。内容与前农委会副主委林国庆呢，2007年的研究案有大篇幅的相似，蓝营就怒轰要把陈吉仲的研究经费给吐出来。
论文抄袭风波，丢学位也丢政治前途。民进党毛起来，紧咬张善政研究计划抄袭，在追杀高虹安论文门，却爆出农委会主委陈其重研究计划也涉抄袭，这枪口要转向自己吗？请陈其重出来打球了，说清楚，讲明白。我们只比对了前面几篇，就发现大量抄袭，完全没有标注文献来源。蓝营高雄市议员参选人白乔英爆料，农委会主委陈吉仲2012年主持农委会一项125万元的研究案，竟然也是抄来的。他比对2007年前农委会副主委林国庆的共同研究案，图表竟然是旧瓶换新酒，数据内容都一样，内容疑似大量抄袭，连标点符号都没改。按照民进党这么严格检验别人的追杀的标准，是不是陈吉仲该把当初125万的研究经费通通都吐回来？刮别人胡子之前要把自己的刮干净，这整个100多万元的经费，其实都到了陈吉仲主委的口袋里面。蓝营怒轰，要陈吉仲把125万元的研究经费还国库。陈吉仲脸书开呛，贴文澄清，重复比例仅3%，说经得起考验，要直球对决，又被白乔英抓包了。底下留言笑死人，发文澄清时间日期还写错，网友也质疑绿营年底大选狂打论文研究抄袭，难道是转移林智坚焦点？林智坚即便是他再出来，或者是有任何的转移，但是他抄袭的形象已经根深蒂固了，就是台大中华大学认证的抄袭啊。但我觉得民进党现在1126的选战，因为现在各地烽火连篇，为了洗白论文门挺林智坚，绿营猛打抄袭揭弊战术，却把自己人也卷进风波，再次冲击选情。记者杨其浩、王志恒台北采访报道。整体事件呢，是国民党高市议员参选人白乔英前日指控了农委会主委陈吉仲10年前的研究大量抄袭台大教授林国庆的报告，那陈吉仲就发文反驳了，指出他们的相似度只有3%。但是白乔英看到之后呢，在凌晨就发文轰陈吉仲说谎，表示自己把这个报告丢进到这个系统比对，结果相似度根本不是3%而已，他也附上了相似度22%的对比图，表示陈吉仲用检视论文的工具来比对自己的报告书，让人存疑哦。那因为呢，比对系统里面拥有的是公开的论文，但陈吉仲抄袭的是政府的委托报告，很多文章都不在这个系统里面，你自然比对只有3%了。他也酸说陈吉仲故意使用了这个工具，还要特定的媒体来做配合说谎，看了让人真的感到害怕，因为权威无上限，道德无底线。好，再来就是民众党新竹市长参选人高虹安呢，近日就是因为占学历的问题遭到绿营全体猛攻。那北一女台大毕业的台北市议员苗博雅就酸说，她不觉得台大毕业了不起，更称盲目的学历主义才是台湾的乱象根源，讲的好像很有道理，但是没想到网友就挖出来了，她在1年前呢跟网友比战，她是怎么呛对方的？她就呛说读社会大学的真可怜，就引发不少网友说酸她，说这个回力标又打回来喽，绿色双标意外吗？好，针对这个民进党脸书粉专啊发文攻击高虹安的部分呢，时事评论员谢寒冰就分析这起事件了。现在的民进党的选战策略啦，真的是越来越好笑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些侧翼呢翻车了、出糗了，已经变成生活中的小确幸了。未来还会有多少像这样的状况，我们就一起拭目以待。老实说，2018年的时候，他们都还没有慌成这个样子，今年真的是乱慌一通，而且。就是你会发觉民进党已经完全失控了，就是他的本来应该作为辅助角色的侧翼，现在反而反客为主，现在变成主力，然后这些主力乱带风向，带到已经民进党被迫要跟着走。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荒唐的一件事情哦。你看那个自由时报这一篇本来是自由时报报道，对，说他去演讲，结果呢，人家一去看影片，根本就从头到尾，人家就没讲演讲这两个字。就自由时报也很厉害，就偷偷把它改掉。没错，那新闻标题已经改了。对，用偷偷的方式把它改掉。然后大家就继续翻车，然后很多人还洋洋得意，到现在都还在讲。然后这个什么什么论文被引用的次数啊，或者这些东西，奇怪，高虹安有讲过这句话吗？他有说那篇论文是我才是第一作者吗？人家也没这样说啊。那你们自己要讲，然后人家讲明明就只是个model。你偏偏自己要去加56K， 那我就觉得你们到底在干嘛？所以现在就变成自己射箭自己画板，然后自己在那边嗨。可是他们越嗨其实是越糗，你知道？在我看来，他们现在整个已经完全翻车，翻到一个自己都不知道自己该怎么办。
然后只能够在自己的同温层里头不断的取暖。那这样取暖的结果，其实只是让他们所支持的候选人越来越难堪，反而制度越来越低而已。我一直说，在台湾生活真的蛮苦闷。现在我们人民大概绝大多数人唯一的生活小确幸，就是每天看着民进党的侧翼怎么乱搞，然后怎么出糗，怎么样把民进党搞得更进退维谷，搞得更里外不是人。我非常期待你们继续努力，侧翼们加油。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喽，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，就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，也不会污染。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、有儿童、有孕妇都适用。如果您想购买的话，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。